35岁雷佳音全家近照，老婆隐藏了整整八年，女儿长相随爸聪明可爱。最近雷佳音可以说是大火，频频上热搜，这其中固然有为新剧做宣传，砸钱造势的原因也离不开她自身的优秀。雷佳音不是那种长相讨喜的人，但她却有独特的魅力。有人说她的男人味十足，有人说她的演技过硬，这些都是她的优点。她虽然年龄不是很大，才35岁，但是演戏却演了不少年了，可以说是实力派。不过要说火，还是前夫哥一脚让她彻底火了。雷佳音1983年出生，中国内地男演员，2004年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《江湖俏佳人》，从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在电视剧《我爱男保姆》中演好男友、好老公，雷佳音有独特的丧萌感。《白鹿原》里演文艺青年，雷佳音用好几种层次去表现他内心的挣扎。《我的前半生》里演前夫，能把渣男演得让人同情。《我不是精英》中，雷佳音凭借自己浑然天成的喜剧天赋，为观众塑造了一个接地气的警戒精英女郎。每一部作品，雷佳音都拿捏得恰到好处。如今多年过去，两人再次合作了影片《超时空》同剧，没想到影片才刚上映两三天就破亿，又成了一款爆红影片。已经35岁的雷佳音原来早就结婚了，雷佳音的妻子狄旭飞是一名话剧演员，现在是上海话剧艺术中心演员，他们俩也是大学同学，两人毕业后结婚，从校服到婚纱让人羡慕不已。孩子现在都已经6岁了，按道理也应该上小学了。小名叫小北北，去年走红后已藏了八年的娇妻也被曝光了。娇妻不仅漂亮，而且身材还超赞，女儿长相随爸爸，聪明又可爱。为了保护女儿，两人并未公开过女儿的正面照，相比雷佳音这个长相，女儿也是不会差的。两人恋爱七年以后结婚，当问到雷佳音秘密结婚是有什么隐情吗，雷佳音戏称想高调也高调不起来啊。在两人结婚之时，两人都没有什么名气，所以也不是说什么秘密结婚，只是两人比较低调而已。提到妻子，不少人知道也是一位优秀的演员，参演过多部电视剧，表现可圈可点，只是名气不大，演得以配角居多。而且在结婚后不久，他就退出了娱乐圈，专心在家相夫教子，做雷佳音的贤内助。妻子真的很不错，对雷佳音的事业起到助攻作用，而且他在家把女儿照顾得很好，从他们全家每个人的近照都可以看出一家人和和美美，真是人生赢家。狄旭飞长相秀气，身高170，生完孩子的他身材也没有一点走形，依旧是大长腿美少女。从狄旭飞的社交网络上，他平时更新的动态可以看出，他是一个爱分享工作、旅行、美食和朋友的人。如今的雷佳音凭借着自己的努力，在演艺圈中拼下了一番事业，更是完成了娶妻生子的人生大事。早前微博上晒出一组雷佳音的全家近照，片中雷佳音妻子狄旭飞素颜出镜，看上去皮肤十分水嫩，气质也是十分温柔贤惠。如今35岁的雷佳音可以说是事业爱情双丰收，在娱乐圈摸爬滚打多年以后，现在凭借自己扎实的演技和个人魅力捕获一大批粉丝。他一直说演员对他而言只是一份职业，所以在他的职业生涯中很少有炒作，也鲜有绯闻。希望他在不断努力给我们带来新作品的同时，好好珍惜这个家庭，每一份幸福都是来之不易。